大家好，我是陈宁。最近呢、我在我的严选商城上面上新增了一台新的相机、就是这个陈宁严选的入门组的这一台 Nikon ZF-C、那我认为呢，它是一台非常非常适合入门的相机、那我有拍了影片嘛，可是呢、有一位 brother 他就留言、他说他认为呢，这个 Nikon ZF-C 呢是对新手非常不友善的相机。那他的理由呢，我觉得说得非常有道理、就是呢，这个 ZF-C 呢，它在使用就是在学习这件事情上呢会比较困难、所以呢、他没办法在一开始就给这新手带来成就感。可是呢，我还是认为说这一台是最适合新手使用的相机，这是因为呢，我们在对这个、就是学习一件新事物的时候呢有不同的看法。所以呢，今天我就来跟大家聊聊我学摄影的这个心路历程。其实、很多人都说学摄影呢要花很多很多时间，其实我必须说你要掌握摄影所有的技巧、比如说什么、光圈、快门、控灯啊什么这些事情，其实不需要花很多时间，大概半年就可以了。反而是什么东西最难呢？美感、你身为一个摄影人、最重要的事情呢，其实我必须说这个所谓的设备器材的操作呢是最枝微末节的，因为那个只是技术性的、就好像呢拿一支电钻给你，然后你会用电钻就 OK 了，可是呢你会用电钻之后，你能不能把那个孔打得又直又深、然后打得非常的顺，非常你这个东西插进去的时候呢不会卡住、这个就真的是很考验技巧。所以呢、我会说、学习摄影这件事情呢，在这些技巧上、比如说这相机怎么用啊、这些基本概念怎么用啊，你要拍光轨要怎么办啊，你要拍散景要怎么办啊，这些事情呢其实大概半年就可以搞定了。但是应该怎么学呢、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这个我个人的入门相机，我们先把这 ZF-C 放旁边。这一台是我的入门相机，这台买的时候是2012年的，我那天看它的电池，它上面写2012年，这台是 Nikon 的 D800E， 可以看到这里有这个 Nikon 的 D800E 的这个 logo。这一台呢，在当时买的时候，其实如果、很多看我影片的朋友都知道，我买这台相机呢是算是破釜沉舟的心境去买的、因为呢那个时候买这一台十几万，因为它含 kit 进嘛，是一颗Nikon 的24-120F4 的镜头、那个时候买呢对我来说非常的贵，所以我是刷分期付款、刷下去之后呢，那个时候对我当时的每个月现金流来说是会达到拮据的状态，但是、我认为既然要学那我就买了。所以当时呢，因为考虑到说我拍这个照片，我大部分拍照片都是静态的，要、用在印刷品上面的，所以我选择了当时最高画素的这台相机。那买的时候呢，买了之后我傻眼了。为什么呢？因为当时我有说过，就是我在学摄影啊，是跟那个台大新闻所的杨光生老师学的。那个时候呢，他在讲相机啊，其实我必须说，他给我一个很好的观念，就是玩相机最好是从手动模式开始玩。所以呢，那个时候呢，在新闻所里面呢、他们用的相机就是Nikon的什么 F2、F3 啊、FM2 之类的，所以它是底片机大家可以看到它没有萤幕这个大家现在看到这种相机应该会觉得很傻眼，但是他当时就是装底片的。那每次拍照的时候呢，就是要这样子过片，然后哇，这个声音听起来很棒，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呢，它是几乎没有什么，这几乎你能够调整的东西很少了，就只能调相机的光圈，然后快门转一转。那甚至说连 ISO 都不能调，为什么？因为当时在用底片机的时候啊，它的 ISO 值是由你的底片来决定的。所以你今天换了一卷 ISO 400的底片上去，不好意思，你在这卷36张拍完之前都是 ISO 400，你不能像现在的相机还在这边说什么我现在这里不够亮啊，我 ISO 给它开1000啊。拍摄以前没有这种事情但是呢，在那个时候啊，老师讲啊，讲这些摄影观念，他也是会讲一些什么 PSAM 啊、P 模式、A 模式、M 模式、那个时候想说，好，那我懂了，我就买一台相机，就回来傻眼，这台相机这样子转来转去，大家看到上面是不是没有 PSAM 的模式的转盘？当时买的时候我觉得很惊奇啊，为什么？因为一般来说呢，买到相机呢，通常会像这个样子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里有这个这样子反过来，大家看起来是正的就是这个。这个地方有 PSAM 模式嘛，对不对？有这些模式转盘，可是呢，那个时候啊，买了这个 Nikon D800E 什么都没有，它唯一的转盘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在这里
哦，它这个地方可以转，就是什么连拍模式、静音模式哦，然后单张这样子哦，就是这样子的东西而已。然后剩下所有的操作呢，给大家看一下哦。这个我们这样反过来看，你看它的 PSAM 显示在这个地方，然后呢就要按这个模式按钮，然后去调整啊，干嘛的？然后所有的光圈啊、快门啊，全部都显示在这里，然后剩下没有了，也不用像现在相机什么啊，打开就可以看到画面啊，通通都没有，就是一切就是从这个观景窗哦，从这个地方，然后看出去，然后你看到什么拍出来，然后也不知道哦，你完全不知道拍出来是对的还是错的，就拍了之后，然后按回放才知道啊，完蛋，拍出一张黑黑黑乎乎的画面哦。我当时是这样学的，那为什么我会用这种方式呢？因为我认为啊，学习这件事情呢，成就感固然很重要，像这位 brother 说的，给新手一个成就感是一个学习很好的方法，这是一个非常正确的想法。但是呢，与此同时也有另外一个很正确的想法，就是给新手呢非常大的挫折感，可以刺激他更快速的学习啊、所以呢。我个人一直是信奉这个观念的，就是如果你要学习一个东西呢，最好不要过得太轻松哦。一开始呢，用最好的设备，用最困难的方法，学会了这一切之后，然后你的基础打好了，以后随便一台相机给你，都可以轻易的上手。所以呢，在我们公司呢，我的相机是我的助理们哦，他们大家都可以随便玩的，只要他不要摔地上哦，他们可以随便玩哦。但是呢，只有一个条件，就是这些相机都必须处在 M 模式哦。所以呢，其实大家如果最近去我的沙龙，会看到我的这台 D800E 啊。就一直都放在沙龙，就是因为我这里就放在那边，那我助理去那边的时候就学习用它去拍我们每天的那个 IG 的照片哦。那它一直都处在 M 模式下，就是因为我要求，就是说你既然要学哦，就不要让相机的自动的那些功能呢去限制你哦。你要学习所有的 ISO 快门，然后这些光圈什么东西，通通都用手动去调整哦。那你拍出一堆哦黑乎乎的乌漆嘛黑，或者是过曝过亮的照片，无所谓啊。这相机我已经用10年了，它的这个快门数啊都已经走2轮了，也就是我已经拍了超过20000张了，它还活得好好的、啊，它现在还是可以用。很多现在你在那个我们 IG 上面看到的那些沙龙照片，还是用它拍的，所以不要去舍不得说哦，我去按快门，你拍出了100张黑乎乎的画面，除了我会笑你之外，你不会有任何损失。可是呢，等到你终于说哦，我每一张按出来的照片都是可用而且漂亮的时候，那么你就得到它了哦，这一切你就得到它了。之后给你任何一台相机，不管是给你一台 ZFC， 或者是给你一台 Z7II、一台 Z9、一台最新的尼控相机，你通通都可以非常快速的驾轻就熟去使用它。所以对我来说呢，学习应该是这个样子。虽然一开始会很痛苦哦，你真的一开始真的拍了一堆垃圾照片，但是当你真的得到它的时候，你会非就是你会过得比别人好。我觉得在《霸王别姬》里面哦，最近我看就是在看《霸王别姬》这一部，就张国荣演的电影，他里面讲了一句话，我觉得很有道理哦。他就是说呢，你要在人前呢哦，能够让受到大家的夸奖呢，那你就得人后受累哦。我觉得非常有道理哦。你要做出一个就是说哦，我随便做，大家觉得啊。成你高手哦，那么呢，背后的这些受累呢，绝对必不可少。所以呢，像这位 brother 呢，他也说到一件事情，就是像现在的 Sony 啊，或者是 Canon 啊，他们的那些对焦系统哦，什么眼控对焦，几乎呢，你相机拿起来呢，你根本不用去思考对焦问题，对着它，它自己会抓对方的眼睛。其实尼控也有，哦、我必须说尼控也有，只是尼控的这个。眼控对焦没有Sony 做的那么灵敏哦，所以它对焦速度会慢一些些。那但是呢，它就是说像这种眼控对焦啊，你用起来就很顺哦，你直接对着对方就可以拍好，哎，没错哦，这个真的是很棒哦，你随便都可以拍出照片。可是呢，当时我在学习摄影的时候呢，我不是这样子做的，我是怎么做？我用的镜头是这个，给大家看一下，来，我们装给大家看啊，是这一颗，来，我们看这个特写啊、哦，这一颗。莱卡的 Super Angron 这一颗镜头呢，是我非常喜欢的一颗镜头。你现在在网络上可以看到很多我拍那种风景的教学，都是用它拍的。这是一颗完全手动的镜头哦。你这个拍照的时候呢，现在我们不是习惯半按快门会自动对焦吗？这一台半按，你看它完全没有动，
完全没动静，为什么？因为它的对焦全部都是这样子转的。所以呢，我甚至还有一篇文章，最近我一直在念我的助理，就是这个地方啊，有这个数字有没有？这个数字呢是叫做对焦尺的东西。那对于学摄影的来说，这很重要，因为它可以让你在不需要用眼睛对焦的情况下，看这个对焦尺，直接就可以拍快速的拍出照片哦，这在我老师就是杨光生老师呢，他讲过这是非常重要的功能，因为他以前当记者的时候，他去战地啊，有些地方你拿起相机来呢，哦，人家就枪对着你，所以呢，他就是相机挂在自己的脖子上，然后呢，哦，低头看一下对焦尺，然后按，这样就拍出来了哦。当时呢，我把这个技巧用在拍了一系列就是足地市场的照片，因为在足地市场里面，它不是不能拍照，可是呢，因为你觉得他们不喜欢观光客去挡住那些鱼贩的路，所以呢，如果你站在定点，然后拿起相机来拍照的话，那警卫会叫你去旁边。哦，那我为了避免这件事情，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是这样子哦，相机挂在胸前，然后呢，照着杨光生老师说的哦，看对焦尺，差不多哦5公尺哦，对好按拍就 OK 了。结果呢，也是拍出了一系列非常漂亮的照片。所以呢，我会觉得呢，学习方法没有对错，像这位 brother 说的，他是非常好的，就是你给一个初学者一台很好用的相机哦，什么事情都不需要去学习哦，实在上面转盘也很少，然后轻轻松松的就可以拍出好照片来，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可是呢，如果对于一个是真心想要深入去了解摄影，想要去说哦，今天我拍任何时候呢都可以拍出我想要照片的人，这个方法呢其实会很容易让这初学者呢就是依赖机器的性能。那今天真的给你一台老相机，或者是给你一个更好的相机哦，我必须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今天相机玩的是更高阶的，比如说你用的是这个哈苏哦，或者是用这个Phase One哦，那些相机啊，很不要说自动对焦了，它连观景窗都没有啊哦，那你怎么拍？就是靠我刚刚说的这些非常扎实的这种训练哦，一台相机架好，然后拿着那个雷射的。那尺啊，雷射那叫什么？雷射测距仪哦，测了哦10公尺，然后呢，这个对焦环转到，然后转好之后按快门按下去，然后机背出来照片，哇，超漂亮！这些东西呢，都是需要这种非常扎实的训练。如果你今天说啊，我就是一个普通的玩家，那么我就是想要普通的拍出好的照片，那跟 就比 iPhone 好就好了。那么我觉得这位 brother 说的很对，就是你买一台很好、很简单用的相机啊、哦，你甚至连微单眼都不用，你买一台，比如说像是 Sony 的那个 R100 啊，哦，那个 X100 哦，那种呢，随便拍至少会比 iPhone 漂亮。可是呢，甚至我就觉得你用 iPhone 拍就好，但如果你今天真的说哦，我就是想要把摄影学好，那么用这种最传统的机器，然后呢，甚至呢，你可以像我们这种手动镜啊，这是我最常用的这些镜头哦，真的就是帮我大概从我25岁到30岁之间吧，我的生活费都靠他们赚来的哦，就刚那颗20，还有这颗35-70的莱卡，然后呢，还有这颗这颗大家看过很多次的这颗80-200的莱卡，这三颗镜头呢，当时真的是帮我赚了不少钱哦，让我可以一直到现在有这个能力哦，然后去做这些音响的这个事业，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你说这一台 ZFC 呢，到底为什么会喜欢它？就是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转盘是非常传统，因为它当时呢就是仿这个 FM2 嘛，哦，所以呢，你看它的 ISO 转盘呢也是用转的，然后呢它的快门也是用转的哦，所有的都是照最传统的方式来，当然有做一些改变，比如说像 EV 转盘哦，这个东西我会之后会教大家怎么用，但是呢，它全部都用转盘，就是近乎可以让你以完全手动的方式呢去做摄影这件事情，所以我很喜欢它，就是因为它太符合我的使用习惯了哦。但是呢，如果你说啊，我今天真的就是一个普通的初学者，我不想那么复杂，其实这一台也是可以让你这么简单使用，它可以全自动。之后我再教大家使用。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啦。那至于什么摄影要光圈要快门那些东西呢？接下来我会拍这些影片，所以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那我们随时发这些新影片的时候呢，你就会第一个时间看到。比如说像刚刚讲的光圈是什么啊，我就拿这个镜头给大家看，你看这里不是转了之后会有一个东西会缩小吗，然后会放大吗，哦，这个玩意呢就叫光圈，所以呢之后我再拍影片跟大家分享，就到这里，就是这样子啦，我们今天说到这里，下次见，拜拜。